也去了的客户。我想看高了看高了。啊。你长得好看，真是。
为这个机器时间长的话，它把表面基本上都下来了。对呀，那因为高消费，它那个水流也来的快，它那是韩国那边的，是吧？对，像你也这样就是说，你还有上面，它下面了，你的服装上下机测的，你这个上下机测的。它不是平的，你反过来再加入鞋底，鞋底比它更好。不，它这是不一般透毛，木头，木模的，木模的。这出来能干嘛？做鞋啊，它是木模做这个鞋的。啊？不，它是做模型的，模具。那咋地？它那个看着效果是挺好的。他看过，他反正就是我的家人让我们来个四周，五周最好。你先加就行了，不怕你加，你说多少？我说你要不加完话，你就3个月行，你来回到我家，多加就行。这拿个省钱费劲。我往上处理一下也可以。你还算成。对啊，太光滑。就你这个老师说过实话的。现在是我。工作摆